自己转接到投资股票里面，然后可能在工作方面压力紧张，所以变得对睡眠跟 K 线图一起动，整个资产的波动，对，资产，这当然了，家庭的经济压力，对，家庭大概在1年前就去看那个精神科，然后那吃了半年有好了，但是大概隔1个月又复发，因为开始减，你就会睡眠就会回到不稳定，然后我才发现说，我是打呼，舌头下坠，然后就一个晚上会惊醒，因为舌头要贴嘴巴，那我第一次贴嘴巴的时候，我是这样平平的贴，可是我发现舌头还是会掉下去，然后后来我就把嘴抿这样子，贴着。是，然后舌头就哇，你这经验很重要。这个影片大家看的时候一定要注意。来，再做一次那个嘴巴。好 ，OK， 好，这样好贴，对，OK。然后这样子贴，舌头就不会打呼，是，睡醒了却不忧郁，是，比一次连续睡8、9个小时一直打呼还不忧郁，是，我自己做这样子的松肩。对，因为我觉得说这种松肩法，我一直觉得我这样勾不到。是，现在勾得到了。现在稍微有一边勾得到，有一边勾得到了。对。那我觉得说这样松肩法松完以后，我觉得这里很灵活。是。那突然这边有2条筋就撑开。哦，哎，你这个哦，那你这个有认真做到那老祖宗讲的含胸拔背啊？哦，对吧？含胸拔背嘛，对，含胸啊，背部挺拔起来嘛。对。我自己学意外，意外发现，我发现说，就其实这个跟我的压肩膀其实原理是一样的。一样，对，只是说方向不要不错哦。哎，从你这里回去。哦，不错。好，这一条筋 OK。后来这边筋就感觉这2条筋每天都很努力的在用力的顶舌。压肩膀，还有一个含胸拔背，然后这个我们要再强调一下，这个会变很松。对，因为这个这边有好几条经络，对，手3阳、手3阴都从这边过嘛。哦，所以我这个拔完觉得精神很。